哎呀，天都要黑了，晚上会出现怪兽的，赶紧的回家去。啊，你们是谁呀？这是我们的家。你给我出去，是我小红的家。啊，对不起小红，那我的家呢？啊，我的家在这里，我要赶快进去。再盖上。哎呀，这是我小黄的家，你赶快出去。啊，对不起小黄，那我的家呢？啊，我的家在这里，赶快进去然后盖上。那你也出来吧，这可是我小蓝的家。哼，谁稀罕你这个家呀，我也有家。看，我的家在这里，我要进去然后再盖上。你是大雨吧，你赶快出来，这是我小绿的家。我才不出来呢，你赶快出来。我不出来，我没有家，我就在这里。小朋友们，这该怎么办呀？